哦，秀，什么样重做？有不讲武德，哪有不讲武德？现在要来重新做，麻烦欸，我要怎么？要效率加丝绸之处，丝绸之处加修复。Hello， 天天早安，天天早安，早安，早安。想说只是玩麦块，躲在这边看应该不会怎样吧？只有想想看人再自己进来就好了。这不是影片，是直播。哦、对耶，这是直播，没错啊。等一下，我的钱呢？钱绿宝石38元。哦咻！我发现一件事情。我刚刚破产了，会被突发的时候就突发了。你的第六感好准哦！我们电波已经相对到了吗？我现在破产了耶，怎么办？刚刚。稍早的时候，突然掉进虚空里面，身上全部的钱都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我身上的钱全部都没有了。六
64块，所以30几块，六三，18，大概快2000块都没钱了。那一次刚好没有准备好就过去，不知道那边在虚空。身上没有钱。难得收入都本来想要盖房子的，结果全部都没了。水桶、铁块也没了。身上的水桶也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我天啊 ！Oh my god！ 水桶好像是16个一组吧？对，再拿就好了。为什么水是无限的呢？而且我发现我盖的房子出现一个问题，我不知道怎么解决它。就是那个楼上水会滴到楼下，是为什么啊？我要怎样才可以让那个楼上水不会滴到楼下？早抓漏。你看哦，你看，这边会滴水啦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滴水？我上明明就给他用那个石头关起来啦，为什么会滴水？然后奇怪是啊，我的龙源呢？我的龙源怎么都不见了？这样子不够关吗？我娘！突发解成就，没有，不是突发解成就是，到底要怎样才可以让这个水流不会淹水，不会淹水，为什么会往下？这样吗？这样就不会了吗？这样吗？这样是不是就没有往下了？下面还会漏水吗？哇！怎么办 ？OK， 牺牲画质，拜拜。专心上班，专心上班。这个是毫无意义的直播，单纯只是玩游戏而已。我好像每一场直播都是单纯在玩游戏。好吧，这一场就是自己碎碎念。奇怪。真麻烦。漏水问题，我 Google 一下漏水问题好了。Minecraft 漏水问题。这是屋顶漏水。
是好运。屋顶漏水到底？谢谢甜甜的屋顶漏水，屋顶漏水不知道怎么解决，但是我现在这样没有钱，我也不能做。好吧，我要从哪边开始啊？我的工具要怎么做回来？我想一下，我的玻璃全部都没了，然后我的铁桶、水桶刚刚做了，然后我身上的石头也都没了，然后附魔的工具也没了，然后钱也没了，啊，救命啊！火把也没了，我都什么都没了，我已经活不下去了，我在这个世界已经活不下去了，我们快点逃难好了。身上剩下38，2000块变成剩下38块，我不知道怎么玩。再去一个神秘的空间。我的绿宝石方块，耶，耶，有绿宝石方块，钱钱，不能拿太多吗？那我拿一点点就好，好，还你，这样会太多吗？OK， 谢谢。掉进虚空里了。那两个戒符，两个戒符盒都刚好在。两个戒符里面的东西都没了。丝绸之处，因为我需要丝绸之处，为什么那么贵啊？不能打折吗？不能打折吗？怎么打折？
打发孤岛，烂梗，烂梗，怎么还是六块？那底价了吗？小恶魔天使 no na yo neko， 小恶魔的天使 no na yo neko， 这是恶魔还是天使还是 neko 啊？我日文不好，这文法好难理解。怕，突然变僵尸了。要给他金苹果。是要给他一颗金苹果。没给有关系吗？还是要我自己给？Nico， Nico 安安。Nico， 谢谢。奇怪，你这为什么？这里金苹果要给他几颗？一颗就可以，对不对？这好难拿哦。为什么只拿一个？这游戏的技能解锁还没有很懂。给他，然后嘞？他没有变回来啊！等下你吃我苹果没有变回来？他诈欺哦！一分半，他这样抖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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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抖。Hello， Ken。三五三二，安安安安，那什么车名比较适合？先找人打到他骨折，再帮他就医就能打车了。那什么打炮的办方式？哦 ，OK， 要怎么叫？你喜欢？我可以叫你康康，还是要叫你 K？对耶，对对对，那你可以，这边的地有点吵，我换一个稍微安静点的地方。来来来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dear 康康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刚好这边是地理世界的七月十二号，所以刚好是你的生日哦，没有 delay 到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！ 不谢不谢，生日快乐！生日有要去吃大餐吗？记得那个生日打折地方很多，王品集团好像几乎每一家都有做生日打折吧，然后还有一些有很多餐馆，然后总都想到吃的。但是吃的真的真的生日的时候很多吃的地方有打折，记得记得，有些是算当天最优惠，然后有些是当那个礼拜啊，现在还在那个对不对？三级警戒对不对啊？好可惜哦，没关系没关系，至少我帮你唱生日快乐。我是拿过期的金苹果啊，
哦，但是说我有几个是不是？他应该不会炸起我吧？一本是一个，对不对？一、二、三，那四重之术是给我的十字镐用的，铲子应该用不到吧？效率一好低哦。等一下，然后还有修补，修补在这里。该不会要？我要怎么让它只咬这一只啊？刚刚说打开这个开关，等一下我看一下哦。有点操作障碍。修补，给你书。又错。修补只有一本。修补。OK。应该够了吧？然后要去，要去附魔。那我们现在没有等级，我要去安德塔，但是我忘记安德塔。然后安德塔上次是传过去的，然后去哪边练等级啊？这里，对，要冲，冲啊！我现在这样去会不会很危险啊？因为我手上也没有剑，我的剑也 lost， 我的什么都 lost 了，我什么都没有啊！我现在需要那个毛月大天使那张图资源。我什么都没有，这也真危险。这通道好窄哦，这只猪布里没问题吗？他手上拿着好像很强的武器耶。我忘了跑，常会忘记这游戏可以跑。哦，好多鸡，谢谢。我捡到吗？有 ，OK。怎么一边跑一边掉鸡的？今晚吃鸡。鸡肉。你不能一边跑一边吃鸡啊，这么弱。哦，这里 OK， 那边要放个路牌吧。为什么这边不用插火把？不会有怪生出来吗？我怎么觉得甜胖子离我越来越远了？
多。安德塔是不是一定要放在很远的地方？改路地形，哎呦，在哪里？下去没问题吗？我们一下去就全 lost 了吧？天哪！不要，对这边有阴影，这样下去会死掉啦，会死掉啦，怎么看都会死掉。哦，这是那个阴架，我吓死人。直接放一个传送点在这里吗？决定直接在这边盖一个家。哦，到了到了，终于到了！我原来在这里。我上次从这边，我以为出去要从这边出去，然后我从这边一出去就消失了。就消失在虚空中了。可是我的那个修补剑也在这边弄死掉了。我的修补剑呢？要全部从头做嘛？好吧，不好意思，点了。那这样感觉打起来很没效率，试试看。这是我的剑。诶，这是我身上怎么有这把剑？谢谢谢谢。那等一下应该先附个修补吧。存档在这边，然后有人把这个拆了，我传过来不是就又摔死了吗？很危险，这样子没问题吗？我没有在玩那块，我在玩 Twitch， 我在解 Twitch 成就，没错。我上次刷了几集。你这没资格说残忍，没有，这没有很残忍啊。我是在超度他们，反正会重生又没差。他们是不死不灭的。然后我的剑要附魔剑棒修补。青金石，青金石，
嗯，哎呀，嗯，怎么会有啊？你说，咦，父母书修补。天真，嗯，钻石剑，附魔书，附魔成本二，哦，两级 ，OK， 拿起来放上来，嗯，他没有修补啊，为什么没有修补？哦，原来的经验值不会被拿去修补哦，嗯，然后还有我的翅膀。哦、那不是叫啦，那是消失的音效而已啊、嗯、没有问题的，一切都是你的幻觉。嗯，修补，我修补，拿起来，这样，然后嗯，不会，这东西来这边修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嗯。做一下我的稿，我的木头，我木头，有木头带到吗？有木头，原木，原木，那什么橡木，橡木材，应该这样子做，然后做木棒。不知名实况主在实况虐待生，对哦，没错，没错，不否认。噔，好像其实是他们。我很温柔啊，其实他们拜托的，他们把自己关在那边，然后拜托我来打他们。我觉得有这样的印象，应该是没错。你看他躺下来的时候，你看他躺下来的时候，他那个脸。是很满足的眼睛吗？噔，我俩，你看，毕竟那个你也知道，那个观众都会提出奇怪的要求，他们就是那种把自己关在里面，然后希望我过来打他们一下的那一种。胸骨先上，名字先命名好了。这样就不会搞错了。然后在丝绸之处。什么效率吗？我的效率呢？啊，要回去买。有没有比较便宜的效率啊？好烂哦！我记得效率至少有个效率四吧？效率四。机会也不见了啊！好多东西要重做，好麻烦哦。没事干嘛全都死啊？下次直接从别人家里面拿好附魔就好了吧？
不想再自己做了。然后就是他们很舒服、很高兴的声音，噔噔噔，我可以吸掉，还有，对，其他光圈顺便做一做。丝绸之处已经上去了，然后，哎呦，你要带入思考嘛？来，假设天天你看你站在这里哦，然后破息在这边哦，然后这边是你的腰跟大腿，然后我用力的帮你按一下，轻轻的帮你敲一敲，不会很舒服吗？对不对？没有问题的。剑是钝的啊，你有看见吗？这剑是钝的，所以其实比较像是按摩用的木棒。不要怀疑，不要怀疑。先把水收起来好了，身上带那么多水要干嘛？对的，好，谢谢谢谢，没错，都是对的。骨头，应该一组 OK。 我要穿钻石装，不要钻石装会全 lost。 不管怎样都会全 lost， 真讨厌。没有没有，那不是怀疑，你那是你那不叫怀疑，那个叫做学习，因为你只是不懂，你不是怀疑，你只想要搞懂中间的逻辑而已，就像想要知道那个班的根号三是多少的意思这样子，不是怀疑，你是上课问老师为什么，没有问题就问，没关系。丝绸之处，我丝绸之处太多了。我没有要那么多丝绸之处，那可以干嘛？那能干嘛？你可以看，现在在获得一些快乐值。然后你看他们登天之后就会留下那个小费给我，那是小费啦，那个叫做小费的样子。这些全部都是小费跟抖内，我们在这边帮他们做脚底按摩，足部这边是足疗垫，对，足疗垫，足疗垫，我在疫情期间群聚，没有哦，他们是不同生物，不会感染。帮那个初次来到人类世界的外星人服务一下，让体会一下足疗是什么感觉。女生，这珍珠丢哪边啊？我现在盒子可以丢这个没用的珍珠。没问题哦，他们胖子好好休息。我记得有一格是丢没用的珍珠的，放哪去了？不知道放哪去了欸，我随便放一格好了，来拿回家好了，垃圾不落地。
然后修补没了耶，我的修补。海绵要怎么给你啊？我还是先把我的稀饭大楼搞定好了，我觉得太恐怖了。好，先回家。不客气，不用谢。为什么每次我回家，我家都有点怪怪的？忘了重新命名，这里。哇，一开始没有改名字就变得那么贵，无所谓。那第一时间改的话就会比较便宜吗？啊，按错了。过去的宠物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你们哪来那么多奇怪的东西？我可以搞定，搞定，可以，可以。什么东西 ？EX 咖喱棒，能够修补我，可是我还是需要修补跟效率。好啦，不打折也没关系吧？可是我这样很浪费那个，很浪费那个条纹胖子的钱。条纹胖子你在哪里呀、啊？你不要，我哪边有宠物我都不知道，到底是哪边有宠物？我连我自己有宠物我都不知道。诶，可以换绿宝石？什么东西可以换绿宝石？甜美换绿宝石？你黑店哦，还没那么珍贵。钻石头盔，钻石护腿。欸，我要怎么让它打折？好，我身上金苹果没了。我刚没有多拿几个金苹果，直接拿这个来穿吗？没有打胶血，好，我看一下哦。先把后面地板门打开。那地板门要怎么进去开？我卡在教学第一步了。我是笨蛋吗？我应该不是唯一一个不懂的吧？我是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你的地板门怎么开的？你要怎么进去？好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后面地板门打开，不是？我打开了，然后。然后打开这个拉杆，打开这个拉杆之后，它没有被咬欸。哦，它被咬了。那它咬到什么程度？哦，好，然后关掉吗？要关掉吗？这样吗？关起来吗？然后再把那个地板门，
怎么放回去？哦，这样。然后准备金苹果，谢谢。金苹果，金苹果，金苹果，还这样 ，OK。然后给他一个金苹果。Hello， 你想要金苹果吗？呜呜呜呜，求我啊，求我啊！诶，你要虚弱药水，为什么？虚弱药水，虚弱水要怎么用？是要先丢虚弱药水给他吗？让我看一下教学。使用方法：拉拉杆。药水金苹果，你自备不懂啊？这样，这样。我怎么觉得我也虚弱啦、啊？是我的幻觉吗？给他吃了，然后现在再给他吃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先丢虚弱药水？可是我也虚弱了怎么办？你这是有时间的 debuff 吗？麦克手术箱。借我一点手术道具，谢谢。那你就不用每次过来了，不然这样感觉好麻烦你。嗯，那我应该等一下，如果还有什么可以，怎么那么久？怎么那么久？离他远点再丢就好。啊，香蕉。该睡了吧，该睡了吧。因为我也是说你，你们都不用睡觉。睡就睡，都不睡，这多年轻，十八岁吗？如果你十八岁的话，应该可以不用睡觉。另外一边比较简单的，哪里？好，我没有忘记跑。这种它比较简单。嗯。耶，这是什么？效率。
按按劳改按钮，这个吗？怎么用？等一下，刚刚说什么？按音结合，劳改按钮。嗯？嗯？他下去了。不是，他下去了，怎么回来？然后给他金苹果，是不是？金苹果，等一下。呀，金苹果，需要药水。需要药水。你们这治疗药水，需要药水。然后，哎，我怎么还是中啊？那他怎么回去？好问题。对啊，他怎么回去啊？先跟着小胖子走好了。嗯，嗯，这是神奇的地方。小胖子，你要去哪里？小胖子没有僵尸耶，可以杀掉吗？那我剑不会击退，我的剑不会击退。嗯，他是下去修了吗？先让他忙，我去拿一下我的附魔书。我的附魔书应该好了。真残忍！真残忍！啊，没有，那不是，那不是残忍，那个是，是你吗？哦，哦，终于打折了，好啦，乖，好乖。嗯，然后，噔，嗯，我怎么没有拿到什么玻璃成就？没有吗？效率，然后，效率，然后负效率跟那个什么耐久。耐久，很少滋润，耐久，耐久呢？耐久呢？无限是什么意思啊？清水性，来叶妹，你现在不要来乱哦，我在忙哦。哎，拜拜耶！睡觉，他快要申请保外就医了。哦，无限就是射弓箭不消耗。哦，那我再去弄个呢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我床上这是什么啊？这是那个晚上的那个吗？香精香氛吗？我想要薰衣草口味的。嗯，结果我光是弄工具就弄了一个小时了。嗯，嗯，我看那天还有那个，嗯，
可是我觉得他这个新的系统是不是很容易跟别人打架？因为他下去了就只有一个空间，那一个空间不是在使用的时候就会不能跟别人同时用？染枪无限，鱼叉不会吗？掠夺不对啊，嗯。你要什么头东西？你在干嘛？跟那个村民不理我，所以摇头。下去看，是这个吗？不是这个，是这里。他怎么上去的？我刚没有看到。可恶！摇头一起嗨。没有没有，那个我的天啊，那个这个情况是跟刚刚那个情况是一样的，他们是比较喜欢比较不一样的 play 的，但是本质上是不变的，他们就是喜欢先中毒，然后享受被治疗的感觉。往上面，附魔书效率五，拿到了效率五，一、二、三，嗯，应该三个就够，多换一点哦，二、三，没了，没有书了。然后再去换书，然后我还没有那个欸，还没有那个换书的那个，我还没有换书的商人那边，我要去找那个换书的商人那边换书。嗯，去一下换书的商人。哦好，农民是哦，反过来哦。食物换绿宝石，对，我要一本地方写村规的，一本书换一个绿宝石，幸运，燃烧，我没有看到耐久欸，耐久在哪里？耐久是在另外一间。效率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四。小胖子，你要吗？是你要吗？你是要我帮你换吗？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九十 ，OK。然后一、二、三，嗯，刚好，没问题。嗯，好。那接下来干嘛？接下来干嘛？我们接下来是要干嘛？对。然后接下来是要，嗯，接下来对，我要去找那个叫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？我怎么突然记不起来？那个叫，哦对，耐久，天天安安，天天安安哦，嗯，哦，图书馆原来会卖书，对不对？耐久，没有耐久欸，那是不是要去另外一间？天天最近进来都直接惊讶，
然后那个冲天炮要去哪边买啊？冲天炮。对啊，居然没有耐久。刚刚你有冲天炮吗？谢谢。嗯，然后我记得另外一在城市的另外一边好像有耐久，别人家有耐久，这边咚，为什么是食物大桥？是要直升机凹槽啊？总是能带给你惊喜吗？谢谢。嗯，在哪里？另外一间。这里吗？哦，看到了，交易所。那93不够啦，这边的书不能送啊，不能送。这边不能送思想改造。当个正常的消费者。嗯，幸运三冲击，经营那种。你们好久没看到。哥才三呢，有没有更强的耐久？啊，耐久五，我太贪心了。嗯，好贵哦。嗯，最高就三了。好，12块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那这样太贵了啦。一件哦，这样就12块。我把方块拆掉。方块怎么拆掉？我直接放就好了。贵哦，这样有点贵耶，这方块都可以盖多少楼梯了？一、二、三、三、四、那我去 Ender 那边，等一下还有书吗？我要写个村庄规则，我等一下再写好了。我先去 Ender 那边一下。Ender， 哎，我安安，大家好 ，Hello， 无聊服务又来了，谢谢大家给小费给的这么慷慨。修补效率，等等，还可以再付吗？效率耐久，谁挖你金库那么坏？好的，这样应该没问题。嗯，风还有斧头。
骨头的话要耐久。漂亮。诶，我胸骨没有了耶。嗯，我胸骨就这样吗？好吧。金库这么坏，诶，绿宝石不是可以直接用那个自动生产机的素材去跟村民换吗？那个自动流水线生产出来的东西去跟村民换绿宝石。进来，我们这是翻桌率好高哦。如果剑没有击退，也没有很少。差不多，下次就不用刷半天。嗯，好多客人。嗯，呀，还是仔细检查一下，天天搞不好混在里面。讯息，我看一下。太恐怖了！他做这么危险的事情。玩，终于可以进入我们正式的建设环节了。这栋大楼我要拆掉哦，这栋我要拆掉，要来准备拆除作业了。那个条纹胖子也可以，嗯，我装备有比你好吗？没有啊，一般般。嗯。对啊，一般般。小胖子，你能不能再帮我换个修补啊？你裸奔，你裸奔，我要怎么比你差啊？嗯，嗯。
换个那个修补，修补是你已经有特价，你有没有等一下还再去弄村民？我看一下。给我三本修补，这谁盖的啦？谁这么无聊盖一个监视塔在这边？应该不是你吧，对不对？干胖子不是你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。拆除违建，没吃饱太闲，盖一个塔在这边监视我。对啊，我想说你光是盖设施就忙得要死，哪有时间搞这奇怪的东西？嗯，这边很危险哦，我看过那个露西亚在这个硬架上面摔死过很多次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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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对，还拍桌。等一下，田文胖子，你在那边发言，人家会不知道你在跟谁讲话，你的话题对不上。哎呦，大家都没有照规则来，很烦欸。不是有基本规则吗？你那我倒。下起阴架雨了。嗯。嗯。把他音架回收一下好了，不然等一下他要哭了。嗯，不是啊，这是进来要记得那个啊，那个放上门牌啊，让我知道你是谁啊。嗯，还有那个空中农田到底是谁盖的？不要盖那种没有莫名其妙的东西。嗯，老简单位又来了。对哦，屋顶漏水我不知道要怎么修欸。屋顶漏水到底要怎么修？是在铺一层玻璃吗？是不是有玻璃就不会漏水了？你可以跟我讲，要怎么样防止漏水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送你这个，我应该用不到吧？我通常都直接挂掉。刷防水涂料，有那种东西吗？不是，你那是现实世界吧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修补，怎么这样？发生什么事情？为什么变两把？嗯，那个。
好奇怪哦。那突然胖子一把给你，这把我用不到啊，这把应该不会坏掉吧？左边全落死，应该不会用到第二把。一边耳钉上一圈表演吗？嗯，好，继续拆我的。我为什么可以让自己不要摔死的东西？有翅膀摔下来会有伤害吗？它是跟铁拉利亚不太一样，铁拉利亚有翅膀之后就可以无视掉落伤害。要不然怎样摔死？好恐怖哦！轻盈吗？轻盈哪边有卖？少之刃，修补很少之刃分裂剑士。为什么我们的村民什么都没有啊？我们的饼干在偷懒。没有哎、欸，你，魔力本，魔力本什么鬼？一变二，一千元表演。是那边哦、喔，跟铁巨人不要挡路。这人是谁啊？哦，面具。我差点看到他箱子，封印五，保护三，耐久三，效率五，海洋祝福，修补，鱼叉什么东西？轻盈四，是不是轻盈四？轻盈四是最高的，22块，我差一块钱，差一块钱都不卖，这边的老板很硬。错了。
然后金啊，没有书，我没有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借我一本书，借我两本书，借我三本书，谢谢。啊，所以他只是负责写字上去，就跟我收这么贵哦？书还是我自己给的、欸，黑店，黑店，超级黑店。然后是附在鞋子上面嘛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鞋子上面，嗯，鞋子。OK， 金银就不会摔死了吗？降低衰弱伤害。OK。因为我觉得 TP 它很危险。你不要这样子玩人家啦，等下被延上，被延上，我不认识你哦，这样很危险。东西可以拿，不要拿去用，给我一个讲台，一个蛋给你。中介珍珠给你，谢谢。嗯，好，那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嗯，应该没问题，我可以开工了。我花了一个小时半重新整备我的装备，有脚臭鞋子。对，为什么没有袜子？这也蛮好笑的。那、我按过头了啦。我要怎么降落 ？OK。你让他一直射。我这么一次，可是他很笨。嗯。哎呦，那个他们笨这样啊，真是讨厌。别忘记贴上名牌呀、啊！啊，稀饭被欺负的时候会被抛弃吗？不会啊，那我被抛弃。那我抛弃谁？不要起争议。如果你没有做的话，波西会挺你的。
TP accept。女手跳进水里面，嗯，看一下，嗯，做一下。然后箱子，刚有人盖的违建，我把它拆了，但是我原料还他。他的原料是很多银甲，那银甲有多少个我不确定，跟我的混在一起了。嗯，还有石砖、暗砖。好哦，欸，等一下，你昨天不是说，你昨天不是才说，不要走在路上让你看见你会打他吗？你怎么今天就会跑了？嗯，这个天天是不是被盗账号的天天？发现你打不赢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个打不赢就跑，打不赢就跑。发现打不赢的时候，请记得叫警察或者是支援。你就先跑，然后去打电话绕狼就对了，不要硬进来打。然后后面还有一个违建拆除大队继续拆。后面那个空中农场真是莫名其妙，为什么要盖在空中？谁可以跟我讲？你跟我讲为什么那个农场盖在空中，那必要性到底是什么？这又是谁家啊？这是稀饭盖的吗？我没有找出是谁盖的吗？我觉得是稀饭盖的，我还是要猜他。这已经跟稀不稀饭没有关系了。离太阳比较近，没有这种事情好不好？这个农场的意义是什么？虽然他花了很多时间盖，但是，不能接受。高度。这高度已经来到126了，我们村庄不能盖超过100格的建筑，除非是设施。其实我希望大概改成80格就够了吧。嗯，嗯，有个超过建筑高度规范的空中农场，认真的禁止通天塔。目前要进行拆除作业。开始拆。
会不会猜一猜就掉粉了？这是谁的房子啊？会不会是 K 的、啊、还是谁啊？到底有没有人出面认领这是谁的房子啊？你让我记一下它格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，十八格吗？好吧，那如果真的有人要的话，如果真的在意，我在别的地方帮你重建。掉粉吗？会在乎吗？我会在乎啊。其实盖一铺的不是掉粉啊，是你其实你看他盖这个房子也是很用心在盖的。拆除应该都会让人家觉得很沮丧吧，或者是人家那么用心盖的房子就这样被拆掉。我之前规则没有先讲清楚，我应该有一部分的责任。如果他需要，我再帮他盖。每个用心不一样，好不好？你别看村长是长那个样子，莫西也是花了很多心力在盖的。你要嘲笑别人的建筑？怎么这么难猜啊？我累了。你看刚猜都那么久，盖一定更久嘛，对不对？哟，噔噔噔噔噔，心很软，你总是心太软，心太软，把所有问题都自己扛。相爱总是简单，相处太难。后面的歌词忘掉了。你总是心太软，心太软。水，这水要怎么回收啊？哎、欸，胖子跳下去不会死啊？不会死掉吧？不会死掉吧？嗯嗯嗯，心太软会被人家欺负，不好。是我才刚说，不要闹！对，现在起初公安意外的要罚钱。
要怎么处理啊？我想一下，是不是把水桶拿出来？不对，对呀、啊。等一下，胖子，你不要再摔！等一下，胖子，你没问题吧？你不要再摔死哦，这样摔死真的要罚钱哦。自杀要罚钱。发现玩水，哎、欸，胖子，你快一点，没位置站着啦！你要不要先下去？这样我等下把你弄死。你先下去好不好？这得，这样怎么猜？香蕉你在干嘛？看香蕉掉下去了。嗯，下去。嗯，先下去应该不会受伤了，不会。箱子在哪里？需要一个箱子把那东西。你要不要这样乱丢？很危险。是这样，哎，那用什么东西盖的？做个箱子，把它的东西装起来。嗯嗯嗯，箱子，嗯，不够，要再。点出，嗯，活健康，嗯，等着你，嗯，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等一下我音架又来了，东西消失吗？东西消失吗？东西在哪里？在这里吗？嗯，那我先把它收进箱子好了。他在联络我重建。
火把嘞。嘿嘿，东西太难保留了。好吧，那就先带走。我要拆太多房子了，等下被投诉。我决定了，我决定了。然后在村庄真的放一个规则，不然这样很麻烦，非常麻烦。村庄守则。没有投诉，那就没有投诉，不好吧？不好吧？村庄入口。然后书，书要怎么用？书是这样吗？书，这要怎么写字？把聊天室变成大海没有问题哦，反正你又不是在洗屏。哦，有了。我要怎么写？书要怎么写啊？可以跟我讲啊。哦，这样写，知道了。稀饭。新板村，自己的家园。在建筑上，景物建设地狱门，没错吧？不能建设地狱门。然后三，物建设空间塔。然后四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啊，对。建筑高度请勿超过非那个什么设施类，建筑高度请勿超过。80格。翻页。哦，好多规则哦，连我其他记不得来呢。然后，
那这要写什么？对，之类，不能欺负我倒还好啦，我没有太在意，甚至是被。就这样吧，我就应该把前面的移到这边来。我要怎么复制？可以，嗯，那全部写在下一页好了。嗯，不能贴上，不能贴上，为什么？给我贴上哦。哎呀！漫天上欸，为什么？是因为这个空白的问题吗？哦，对，空白。那我知道了。这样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OK。变色规则，只见下一页。是对的，就这样，署名。不能改书中内容，不行，我要改，我不能署名。同意者，请勿入住，世界很大。那还没加盖。这样，检查一下有没有错字。西校园点，噔噔 ，OK， 好了，搞定，搞定了，不准有异议了，不准有异议了，已经春规已经设立好了。
噔噔噔噔噔。好，就这样，今天应该没有太霸道吧。嗯，要翻回第一页，这样子。搞定，搞定。最后一页怎么了？在车场开直播，对啊，好讨厌哦！在面后面是大马路，就很麻烦。最后一页，好 ，OK， 这页没有问题啊，很完美，非常完美。这样今天的工作应该就告一段落了吧？两个违建拆掉了，然后那个违建的地方是不是刚刚软胖写甜品了？嗯嗯。号交易场叫什么名字？嗯，叫什么名字啊？能入教吗？啊嘿，嗨 ，hello， 烟雨九州安安，烟雨九州安安，哎，出见吗？黑暗的厕所交易场，不要一直厕所交易好不好？这两件怎么批哟？哎、欸，那差不多，我们时间差不多了，那我要准备待会的东西了，我要先下播咯，大家拜拜！谢谢谢谢，临时开台跑来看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！那我们待会见，拜拜拜拜拜拜！哦，对，下一场是在 YouTube 哦，拜拜。